我们对整个市场还是有一个相对比较积极的判断。好，那说到对中国的 A 股市场的前景来看呢，结合我们刚才讨论的经济的基本面的情况，我们如果基本经济处在一个向上的周期或初步改善的这种过程中的时候呢，我们对从市场的角度而言，第一它有一个比较扎实的基本面的支撑啊，带来一个盈利的持续增长。那么第二方面呢，从整体的市场的估值上面来看，现在总体的市场估值水平仍然是不高的，我们仍然可以在不少的行业里面，那么不少的这个优质的公司里面，能看到还比较合适或甚至比较偏低一些的估值的这样一些标的可以继续去挖掘。那么第三方面，从流动性上面来看呢，正如我们刚才所讨论的，伴随着今年持续不断的资本市场的各种改革措施出台，我们看到外资呢还是一个持续流入的一个状况。那么从内部来看，居民的财富现在有200万亿的规模啊，这个里面只有很小的一部分现在投入到了资本市场里面。向前看呢，伴随着利率的下行趋势，那我们理解还会有越来越多的居民的财富呢会逐步的去向权益投资和资本市场的这种投资上面去转移。所以从流动性上面来看呢，不管是内部还是外部，我们觉得流动性上对整个资本市场而言还是一个相对比较友好的环境。那么结合这三方面啊，基本面的情况啊，是估值的情况，以及呢流动性的情况而言，我们对整个市场还是处于一个还是有一个相对比较积极的判断。那么从具体的行业上面来看的话呢，包括消费，包括医药等等这些，中期来看逻辑都没有问题的行业，我们仍然是看好的。那么另外还有一方面呢，是在高端制造业方面，我们觉得这一块可能在短期内或者是中期内更值得大家去关注，因为线上的经济其实发展的已经比较的，在中国已经发展的比较领先了。那我们向前看一个阶段呢，我们会看到更多的机会在于一些传统的线下的公司，特别是一些龙头的线下公司，现在在投入越来越多的精力，越来越多的资源去挖掘线上的机会。那么这种线下走到线上，线下与线上不断融合，线下呢不断的去利用先进的这种数据的技术数据挖掘等等方面的这样的一些这个方式吧，那么去进行这种融合的过程中，那我们认为这些先进的制造业领先的线下的龙头公司，那么都会取得非常不错的市场份额的提高。所以这一块的机会呢，我们觉得从未来的一个2年到3年的维度来看，可能是一个目前被市场所低估的领域。好，谢谢。